由高雄市政府主办的2021跨百光年跨年活动，在不断释出的宣传影片中，隐藏许多让人惊艳的彩蛋，保证要让民众永生难忘。今年是以光为主啦，还有更精彩的，尤其是年轻人喜欢的很多的我们的歌手都会到高雄嘛，那我想会有信心，会非常热闹，而且非常的精彩。除了先前公布在博尔特区的蓬莱仓库群以及高雄流行音乐中心双舞台之外，高市府再度加码，要在爱河上推出由最大海事平台工作船化身的海上舞台，把海港、船等高雄意象全都纳入。这一艘工作平台船也是新建大港桥的工作平台船，那它是我们台湾制造的。那事实上它有80乘30公尺之宽，基本上跟一个篮球场一样大。它在高爱河湾当中做我们第3舞台，那上面也会有相关的演出。这次跨年活动以光为主题，透过光影科技展现高雄海陆空结合100年来的历史轨迹。至于大家所期待的跨年烟火，市府则表示还在评估当中。人间卫视何公毛高雄采访报道。